是这里吗？好，谢谢老师，拜拜，拜拜，老师。黄子毅哎，到， ，POOGIE。到，老师，我在这儿，你怎么你在哪？你猜我是谁？我猜你是不知道，老师，我听不我出来站在。你面前，哎，哇，你别吓唬我啊你！我叫彤彤。你是人在我面前，还是你镜头在我面前啊？我是一只土鸡。这个老师对吧？你是？我是一只土鸡。你好，老师，土鸡老师你好。统金。统金是什么啊，老师？我的全名叫垃圾桶。哇，你别吓唬我啊！ Hello，啊，这里有一个摄像头哎，你可以给我卖个萌吗？卖个萌啊？可以呀，我是 swag boy，呜呜，那你给我唱一段歌吧。唱一段歌啊。我的眼里都是你，天里 you know what I mean， 对你说我喜欢你，我们一起牵手去旅行 ，baby 我的眼里都是，心里都是，全部都是你 ，baby 我的眼里都是，心里都是，全部都是你。范丞丞，丞丞，你猜我是谁？我。范丞丞，我的妈呀，好瘆人！你还没有找到我呢。我的天哪，我的妈呀，好瘆人！嘿，古凡，咋了？你猜我是谁？你去哪？我在这儿。年轻人吓唬我。你去哪儿了？你在打我！那你给我唱个歌吧，你又打我。让我就这么1米9的大高个子跟你来卖萌，你想的有点多呀，你想的也有点多呀，兄弟。我就表演这个高考歌，是多少别不是多少别不是多少别到不到别。好吧，帅不帅？够酷，好不好？这个先整点没用。好了，拜拜啊！拜拜。小鬼。小鬼。哦，你好。哦，这有点厉害。我叫彤彤。哦，这个有点厉害呀。你没有什么想给我展示一下的吗？我把它带上。耶。你觉得你像什么动物啊？猴子。那你模仿下猴子吧。哎，我发现你们收声的东西。我发现了。你去哪？
除了在舞台上相互照顾、互相学习，练习生们私下的互动也是很有爱呢。可你们有那小怪癖吗？年纪最小但是呼噜最大。打呼噜还好，就是讲梦话这样。有个人讲了1个小时梦话，我就不说了。连续讲了1个。所以那1个小时的内容是？保密，这个就不能说。对。他说梦话的大概是什么方向？我也听不懂，他是。然后他会夹着普通话，夹着家乡话，夹的是火星语，然后这样子讲。妈妈对他叫最多，叫最多。一去没有，他一去他就妈妈，睡觉叫妈妈。没有，是偶尔。所以妈妈应该一直在打喷嚏吧？你打呼噜声比较像什么？就是感觉你躺在火车上，躺在火车轨道上，这就有点严重了。打到地都在震吗？没有，是保密的，震动。灵盖。他说的是方言，不好意思。不是，我听得懂。我灵盖嘎秃了皮是这个意思。灵盖是什么呀？就是膝盖吗？对，所以你膝盖都不冷吗？这是最近很流行的龙睡。真的，为什么你问问题都这么相处气息？什么东西？我感觉现在的男团以后膝盖都不会很好。他的膝盖真好。有一个不得不说的故事，马上就要。所以你的膝盖到底有什么故事呢？我有个个人技，就是每次蹲下去的时候，都会有这种声音。我小时候还好啦，没事。但是因为我这边少了骨头，这个真实的骨头从膝盖里面飞出去了。对。好酷啊！我在想。那会影响你跳舞吗？医生是我现在是不能打篮球，然后医生是建议我不要跳舞。跳舞的话，讲40多岁的话，你也许就拄拐杖或者。那所以你在你们团队里面是？就尽可能的少跳舞。根本没有在管的是吗？就40岁在轮椅上度过就度过了，没有关系。建议不要跳舞吧。跳舞的话，讲40多岁的话，你也许就拄拐杖或者。本来如果韩国不把我拉进坑的话，我也许现在就是卖房的。对，很舒舒服服的开着店，然后我就很享受的把我带进坑来了。所以你们2个什么时候认识的？大约2年前。大约在春季。你看，明显他就记得比较清楚嘛。是夏天吗？这个心跳期啊，好吧，好像是。哇，你真的好冷漠呀！你根本都不记得你们2个什么时候认识的。忘记了。我是禁语系。你是什么系的？禁语。节目。本周是练习生入驻基地进行训练的第1周，各位制作人们是不是也很想知道练习生训练基地内部到底是什么样子呢？让帆帆带你一起来看看吧。让我们带大家好，参观。哎呀，电到我了，所以我要拿这个吗？你给我拿着吧，不要感觉。让我们看看早上6点钟的卖的感觉。现在很早，我们每天很早起床，现在是凌晨6点钟。你们现在在干嘛？等饭的同时，然后我们在玩，就是 freestyle，展示一下嘛。好。今天早上不知道谁9点半敲醒了我的房门，只剩下我还有我的 roommate， 感觉是在打呼噜，不知道哐，还有哐，在车里吵着什么，只听见龙斯哥哥在叫我们起床，来到这个练习室练习 practice。我们现在在练习，我们现在在努力，现在说了太多再见，拜拜。我是 R&B 王子，有脚劲，谢谢。然后我们这一趴结束，然后我们一起来进去看看。哎，有人，3、2、1 ，Action！ 你们怎么来了？哎，这个刚刚好像有出现过在画面里。现在说了太多再见，拜拜。最近7月到，好不好？大家要中原普渡一下，好不好？要不然会看到一些不干净的东西哈。这个造是这么小。哦，因为这个是夹缝中生存的一个概念。就是平时，因为我们现在会分等级练那个主题曲，然后就是
我们现在会分等级练主题曲，就人太多，因为我们就可能看不到镜子，然后我们就会抽空，然后会分批，有些人会过来这里练，像我。Shut up。世界停止转动，在你离开我后的每一分钟，我陷入了深不见底的黑洞。在你离开我后的每一分钟，我终于懂，我真的懂自由。哇！这以前好像是，就你的头发 OK 吗？你是早上起床没有洗的？太真实了。现在才6点，你6点钟的头发有点好。哎，主持人，你6点钟头发是这样合理吗？没有，这个也是炸开，需要炸起来的。皮肤也很好的那种，你不睡觉，坐着睡觉。你们对，坐着睡觉。才是6点钟的样子。对啊，这才6点钟的样子。Cool。因为我比较有洁癖，我早上起来会洗头。来，我们看一下这个红帽子今天会出现几次，好不好？在画面里面。把它圈出来，有奖哦。怎么样？还是会害怕。来，我罢演，我先走。没有，可以跟大家介绍一下你们在干嘛吗？你在学还是会？有没有要接来？没有，开玩笑的。最近大家在练习那个主题曲嘛，然后也有同学在练习，就是对于编舞上的一些学习。你们现在这个任务是编舞，还要编多久呢？其实这个不是任务，就是发放下来歌让我们学歌，但是就是我们突然有一点灵感，然后就去玩一下，就这首歌。很好，兴趣爱好，真的爱啊！谢谢你们，继续排练。我觉得这边你声音太大了。大家都要练歌，为什么你声音这么大？给我说一下，你刚刚不是在 A 排练教室吗？其实我真实是在这个教室练习的，我只是刚回来路过，我看到有人就进去逛一下，也没什么特别的事情。你平时训练让我努力，越努力越幸运，越努力越幸运。我要练歌了啊！不打扰他，让他继续练歌。好，时间过得很快，我们现在要开始吃饭了。然后呢，我们接下来要找2位去带我们看看我们的宿舍。那请问是谁呢？我们现在去找一找。你知道我们等一下要干嘛吗？不知道。他不知道，很尴尬。好，那我决定就把麦交给你了，来。然后现在讲一下，就是现在你们的任务就是先要带着大家去那个看一下参观一下我们的寝室。好，就你们2位可以吗？可以。那就交给他们喽。好，现在去吗？现在去。好，现在去。可是。好 ，Let's go。好啦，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啦。如果你想了解更多练习生们的幕后花絮，那么千万记得收看下期节目哟。我们下周见啦！你喜欢什么味道的唇膏？我喜欢可口可乐味的。想尝一下。我刚刚摸过了，你想干嘛？我处女座。啊，那抹手上。那你还是抹嘴上啊。他这个可能要送给你了。来，我们都亲过了。逼死处女座。你知道它人称什么吗？什么？社会摇。为什么呢？它叫敬佩摇，人称社会摇。爱奇艺悦享品质。